盘点那些花里胡哨但是贼拉出来的刀战武技。第一把武器的话呢，就是扑克魔术手了啊。这个牌呢，在切刀的时候是有两种不同的样子的，因为它角色上印的是斯威特，所以它切刀的话呢，就是可以随机变换这个斯威特的保卫者和潜伏者模式。给人的第一印象的话，就是贼拉风。不过有一说一啊，这把刀虽然说很帅，但是其实性能不怎么样。然后第二把武器的话呢，是这个泥板火麒麟啊。它的话切刀的时候啊，它的一个方式是旋转式的，跟平常的尼泊尔不一样嘛。平常尼泊尔的话呢，就是跳一下然后到手上，它是旋转式的，非常的帅气，同时手感的话也不错。如果你搭配狙击的话，会有不一样的效果哦。我越称之为回旋式狙击打法。然后最后的话呢，是这个蝴蝶刀极光，它的话也是啊，跟那个泥板火麒麟差不多的一个效果，都是旋转式。但是嘛，因为是小刀，然后又是蝴蝶刀，它的一个转的方式是非常舒适且非常的帅气，观赏性十足。不过的话呢，性能的话也是一般般的。不过呢，帅就完了，你说是吧？